家好，欢迎来到 Learn Chinese on the Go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第一次见面怎么聊天。小美，今天我们聊聊第一次见面怎么聊天吧。这个话题真实用啊，很多人都有这个困扰呢。是啊，有时候气氛会有点尴尬，不知道说什么好。对呀，我也有过这种经历，感觉很紧张，手心出汗。哈哈，我也是。你觉得一开始聊什么比较好呢？我觉得可以先从一些轻松的话题开始，比如天气啊。天气？哦，听起来很安全，不会出错是吧？是的，或者聊聊周围的环境，比如这家咖啡店很不错。哦，观察法，这样能很快找到共同点，是吗？对的，或者问问对方最近有没有看什么好看的电影呀？电影是个好主意，或者有没有听什么好听的音乐呢？呀，这个不错，音乐和电影很容易找到共同爱好呢。我觉得避免问太私人的问题也很重要，比如收入啊。没错，第一次见面就问这些，会让人觉得不舒服的。还会让人觉得你太八卦了，可能会直接吓跑人家呀。啊哈，是啊，所以保持轻松愉快的气氛最重要了。那除了问问题，我们还需要注意什么呢，小美？我觉得要学会倾听，认真听对方在说什么，很重要。倾听？哦，是的，很多人只顾着自己说，忘了听。倾听才能找到对方感兴趣的点，然后继续聊下去。哦，这样才能让对话有来有回，不会变成审问。对呀，而且要真诚地表达自己的看法和感受，别装。别装，这很难得。怎么知道对方对你的话题感兴趣呢？观察他们的眼神和表情啊，如果眼神发亮，那就是了。哈哈，原来如此。那有没有一些话题是万能的呢？比如最近有没有去哪里旅游，或者有什么旅行计划？是啊，还能聊聊家乡的特色美食，或者自己爱吃的。美食也是个永恒的话题，很少有人会拒绝聊吃的吧？然后可以问问对方平时喜欢做什么运动或者爱好。爱好，这个可以深入聊，找到共同爱好就能聊很久了。对的，如果发现你们有共同的兴趣，那就可以继续深聊。比如都喜欢跑步，就可以聊跑过的马拉松或者装备啊。没错，这样一来，话题就自然而然地展开了，不会断。那如果对方比较害羞，不怎么主动说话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主动引导，问一些开放性的问题，别问是吗？开放性问题就是让对方有多一点空间表达，是吧？对啊，比如你觉得这个电影哪里最吸引你，而不是好看吗？哦，我明白了，这样对方就不得不说更多一点了。是的，但也要注意，不要把对方逼得太紧，要轻松点。总之就是多观察，多倾听，多用开放性问题，对吧？没错，还有就是保持笑容，给人一种友好的感觉很重要。笑容是最好的名片，让人感觉你很乐意交流呀。对呀，而且自信也很关键，不要太拘谨，放松一点。放松一点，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还是需要练习的。是啊，多练习，慢慢就会变得自然，不用刻意准备。看来第一次见面聊天技巧还是很多的，不能乱来啊。哈哈，也不是乱来，就是要有章法，让人感到舒服。对，舒服最重要。今天聊得真不错，学到好多呢。对了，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哦，什么问题啊？你问吧。第一次见面，有没有不能聊的话题呢？这个很重要。有些话题会让人不舒服。对啊，比如太私人的，或者涉及别人隐私。
薪水、年龄、感情，这些确实不能问。还有就是避免抱怨，或者说前任的坏话。哦，抱怨会让人觉得负能量满满的。没错，保持积极向上是聊天的基本原则。那如果对方问了比较私人的，怎么办呢？可以礼貌转移话题，或者说现在不想聊。直接拒绝也行，但要委婉一点。对啊，别让人觉得你很抗拒，只是不方便。这需要情商啊，聊天真是门艺术。哈哈，是啊，多学学总是好的，你觉得呢？除了话题，肢体语言是不是也很重要？对，比如眼神交流，还有你的站姿坐姿。哦，就是整体给人的感觉要放松自然。没错，别交叉手臂，会显得有距离感。啊，原来这样啊，我以前都没注意过。还有保持适当的眼神接触，但不是一直盯着。一直盯着看会让人觉得很不自在吧？是的，时不时看一眼，表示你在认真听。这个细节很重要，我得记下来。还有，千万不要玩手机，这很不礼貌。哈哈，这个是常识了，谁会边聊边玩？很多人会不自觉地看一眼，也要避免。好的，把手机收起来，专心和对方聊。对啊，表示你很重视这次的交流。这样看来，小细节真的能决定成败啊。都是些小细节，但积累起来就很强大。那在聊天的时候，是不是要多夸对方？夸奖是好的，但要真诚，不要太假。哦，就是说要夸得具体一点，是吧？比如，你这件衣服很好看，颜色很适合你。而不是简单一句“你真棒”那种夸奖。对啊，真诚的赞美更能拉近彼此距离。学习了，夸人也是有技巧的，很有趣。但是也要注意频率，别一直夸哦。哈哈，一直夸可能就有点奇怪了，是吧？对，偶尔一句，点睛之笔，恰到好处。那万一遇到一个很内向、不爱说话的人呢？这种情况下，我们需要更有耐心一点。比如多问问他的兴趣爱好，慢慢引导。对，找他可能感兴趣的话题，慢慢引导他。但如果他就是的回答呢？那就不要强求了，可能他今天状态不好。哦，也要尊重对方的感受，不能一直逼。这点很重要，舒服最关键。学到好多啊。对了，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。第一次见面，有没有什么禁忌话题呢？禁忌话题嘛，肯定有的呀。比如问年龄或者收入这些。对，这类个人隐私最好别问。还有什么呢？我怕一不小心说错。政治和宗教话题也要尽量避免。哦，这两个确实容易引起争论。还有，别老抱怨，没人想听负能量。哈哈，这个很重要，保持积极向上。对，第一次见面嘛，留下好印象。所以，轻松愉快是最好的氛围了。是的，营造一个舒服的聊天环境。那有没有一些可以让对方更开放？比如多问开放式问题，而不是是非。开放式问题，像你觉得怎么样？对，这样他能说更多自己的看法。明白了，而不是只回答是或不是。还有，多注意听，给对方反馈。哦，积极倾听，表示你真的在听。时不时点点头，或者重复他的话。这确实能让对方感觉被尊重和重视。对，会觉得你对他的话感兴趣。那眼神交流也很重要吧？看着对方。是的，真诚的眼神交流很有力量。但也不能一直盯着看，会有点怪。哈哈，对，适度就好，自然一点。
还有肢体语言呢，比如坐姿什么的。保持开放的姿态，不要交叉手臂。哦，就是不要显得很有防御性，是吧？放松一点，让对方觉得舒服。这些细节真的能影响聊天的效果啊。没错，细节决定成败，尤其初次见面。那如果我们遇到冷场，怎么办呢？冷场啊，这很常见，别慌。我有时候会特别紧张，不知道说什么。可以换个话题，或者直接问个轻松的。比如，问问最近有什么有趣的电影。对，或者问他周末有什么计划之类的。也可以先停顿一下，让对方想想。短暂的沉默有时也不是坏事。只要不是那种让人窒息的沉默就好。哈哈，没错，气氛要保持住呀。所以多准备一些备用话题还是很有用。是的，心里有底，会更自信一些。感觉聊天就像一场没有剧本的表演。哈哈，这个比喻很形象啊，小美。要灵活应变，还要享受过程。最重要的是真诚，发自内心的交流。对，真诚永远是最好的通行证嘛。今天真的学到很多实用的技巧和方法。是啊，感觉收获满满，学以致用。对，这些小技巧真的太实用了。尤其是真诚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还有准备话题也很关键。是的，有备无患，心里会踏实很多。聊天时也要注意观察对方的反应。哦，这叫察言观色，对吧，大明？没错，根据反馈调整自己的表达。这需要一些练习和经验积累啊。是的，熟能生巧，多聊几次就好。第一次见面，很多人还是会紧张的。说到紧张，你有什么好建议吗？我觉得深呼吸是个简单方法。哈哈，听起来很实用，缓解压力。也可以在心里默默给自己打气呢。没错，积极的心理暗示也很重要。还有就是，不要太在意自己的表现。对，放松一点，做真实的自己就好。毕竟，每个人都会有紧张的时候啊。这样想就没那么大压力了。对了，还有个问题，你觉得肢体语言呢？肢体语言在第一次见面也很重要。比如，眼神交流和面带微笑，对吗？是的，真诚的微笑能拉近距离。眼神呢，要保持适度的接触才好。避免一直盯着对方，那样会有点怪。也不能完全躲避眼神，显得不自信。保持一个开放的姿态也很棒。比如不要暴毙，显得有距离感。对，身体稍微倾向对方，表示专注。这些细节真的能传递很多信息啊。没错，无声的交流同样不可忽视。那你觉得有没有什么禁忌话题呢？禁忌话题嘛，肯定有的。比如一上来就问收入或者年龄。哈哈，这些确实不太适合初次见面。还有政治、宗教这类敏感话题呢。没错，容易引起争议，还是避免吧。也不要抱怨太多，影响气氛。对，第一次见面还是多说积极的话。展现自己阳光的一面会更好些。给对方留下一个好印象很重要。毕竟第一印象往往很难改变的。对了，主动结束对话的时机也很讲究。你觉得什么时候比较合适呢？感觉聊得差不多，气氛正好的时候。保持意犹未尽的感觉，下次再聊。没错，这样对方会期待下一次见面。哇，这个策略真是高明又实用啊！哈哈，掌握这些，第一次见面就能很顺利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感觉信心倍增啊。
哈哈，实践几次就会发现没那么难。对啊，毕竟开口是最难的第一步。没错，那我们再聊聊怎么开头吧。哦，这个很重要，我常常不知道怎么说。一般可以从最近发生的事情说起，比如工作、天气或者共同的朋友吗？对，这些都是很安全的开场白。或者问问对方的兴趣爱好呢？也可以，但要避免问得像在盘问。哈哈，我知道，要自然一点才行。没错，聊到对方喜欢的话题就对了。哦，那怎么知道对方喜欢什么呢？可以通过观察对方的衣着打扮啊。哇，这真是个细致入微的观察点。或者从他带来的一些小物品入手。比如背包上的徽章或者手机壳吗？对，这些往往能透露个人喜好信息。这样就能找到一些共同点来聊天。没错，共同点能迅速拉近距离呢。感觉又学到了一招实用的技巧。还有，保持微笑也很重要哦，小美。哈哈，这个我肯定能做到，没问题。积极的肢体语言也能加分不少呢。比如眼神交流和适度的手势吗？对，让人觉得你很投入这次交流。还有就是倾听也很关键吧？非常关键，要认真听对方在说什么，并且适时的给出一些回应和反馈。这样对方会觉得被尊重和理解呢。我发现很多人都只顾着自己说啊。那样会让人觉得你不太关心他们。是的，倾听比表达更考验耐心呢。毕竟聊天是双向的，不是一个人的事。说得太对了，这是一个互动的过程。哦，对了，如果遇到冷场怎么办呢？啊，冷场真是初次见面的噩梦啊。别慌，可以准备几个备用话题，以防万一。比如最近的热点新闻怎么样？或是问问对方对某个电影的看法。哇，这个主意不错，很自然嘛。也可以聊聊旅行中遇到的趣事。旅行确实是打开话题的好方式呢。只要不涉及敏感区域就没问题。对，而且还能了解对方的生活态度。没错，轻松愉快的氛围最重要。我觉得我需要一个小本子记下来了。哈哈，熟能生巧，多练习就好了。看来第一次见面真的有很多学问。是啊，但掌握方法后就会变得简单。那是不是要多出去实践呢？当然了，实践是最好的老师。我有点担心会说错话呢。没关系，谁都会犯错的呀。但第一次印象很重要，不是吗？别给自己太大压力就好。压力确实是个大问题呢。保持放松，真诚最重要。真诚，我记住了这个词。对，让对方感受到你的善意。这个我能完全理解。还有，倾听也很关键哦。倾听，不是一直说吗？当然不是，要多听少说。这样可以更好地了解对方。没错，还能找到共同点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学到了。而且，对方会觉得你很尊重他。这倒是真的，没人喜欢自说自话。嘿嘿，所以要学会引导对方说。引导，具体要怎么做呢？可以问开放式问题啊。比如，不要只问是或否。对，让对方多分享感受和想法。我明白了，提问的技巧。是的，这也是一种高情商的表现。哇，这可比我想的要深奥。其实都是很自然的交流方式。那如果对方不爱说话怎么办？这种情况嘛，就需要你主动一点。主动找话题还是讲故事？
可以分享一些自己的有趣经历。哦，用自己的故事来带动对方。没错，激发他的兴趣和好奇心。这个方法听起来很不错耶。但记住，不要一个人滔滔不绝。对，要适时地停下来，等待回应。很棒，你领悟得很快嘛。嘿嘿，你教得好呀，大明。哈哈，互相学习啦，小美。对了，我还想到一个问题。你说，我听着呢。如果聊得太开心，忘记时间了呢？那是最好的情况啊，说明很投缘。但是会不会显得不礼貌呢？只要不是太晚，一般没问题。那下次见面什么时候提呢？可以暗示，也可以直接说。比如今天聊得很开心。对，或者下次再一起做某事。哦，这样说就自然多了，不会突兀。是的，要让对方感觉很舒服自在。那万一聊着聊着，突然冷场了呢？哈哈，别怕，这种情况很正常啊。可是会感觉有点尴尬，不知道说什么。那就换个话题呗，很简单的。要怎么换呢？有没有什么小技巧？可以提前准备几个万能话题。比如哪些是万能话题啊，大明？比如天气、最近的新闻、美食、电影。对，但要避免问得像审问一样。哈哈，我知道，要用提问的方式。不，要用分享加提问的方式。比如我最近看了一部电影。你呢？最近有没有看什么有趣的？这样就自然得多，我也能学到。是啊，让对话变得有来有往。对了，那有没有什么话题是禁区呢？当然有，比如别人的隐私、收入啊。哦，这些确实不适合第一次见面聊。还有政治、宗教这类容易引起争论的。这个我明白，避免不必要的麻烦。也不要一直抱怨生活中的不顺。对，负能量会把天聊死的，哈哈。哈哈，没错，保持积极乐观的态度。我还想到一个问题，你觉得呢？你说，我听着呢，小美。第一次见面，穿什么衣服比较好？哎呀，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啊。毕竟形象也很重要，对吧，大明？对，要干净整洁，符合场合。比如去咖啡馆就穿休闲一点。对，但也不要太随便，要用心搭配。那如果是比较正式的餐厅呢？就可以稍微穿得正式一点了。就是说要看具体的场合来决定。没错，给对方留下好印象很重要。那除了穿着，还有别的要注意的吗？比如你的言谈举止要自信大方。不要太拘谨，也不要太随意。对，展现出你的真实自我。但又不能把所有的都暴露出来。哈哈，那当然要留一点神秘感。保持一点距离感也挺好的。没错，让对方对你充满好奇。哇，这里面学问真的很多啊。是啊，聊天就是一门艺术嘛。我觉得我今天学到了很多东西。你很聪明，领悟能力很强啊。对了，我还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哦，什么问题啊？尽管问吧。就是如果没话说了，怎么办？这是个好问题，不要紧张。对呀，有时候会突然安静下来。你可以换个话题，或者问开放性问题。开放性问题，比如什么呢？比如，你周末喜欢做什么？哦，就是不能只回答是或不是的。没错，这样对方就能多说一点。我明白了。那有没有什么不能聊的？当然有，比如工资、政治或者宗教。
啊哈，这些确实太敏感了。第一次见面最好避开这些话题。免得让气氛变得尴尬。对，轻松愉快才是最重要的。那么，聊什么话题比较安全呢？可以聊聊兴趣爱好，比如电影、音乐。旅游和美食也是不错的选择吧？是啊，这些话题大家都爱聊。哦，听起来就让人很放松。还有，一定要记得多倾听对方。不能只顾着自己说，要互动。展现出你对对方的兴趣。这也是一种尊重吧，我觉得。完全正确，尊重是交流的基础。我觉得我以前总是太紧张了。没关系，多练习就会越来越好。下次我会努力试试看。只要你真诚，大部分人都感受得到。真诚确实很重要，不能装。没错，做最真实的自己就好。哇，今天真的学到好多实用的。哈哈，能帮到你就好啊。感觉没那么害怕第一次见面了。那是当然，你有信心了啊。感觉自己进步了不少呢。学习就是这样，一点点积累。对呀，聊天真的是一门艺术。是啊，需要不断的探索和学习。我觉得我今天收获特别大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，我们聊了很久了。是啊，感觉意犹未尽呢。今天我们分享了很多关于初次见面的技巧，从穿着到话题，再到倾听，都提到了。希望这些建议对大家有帮助。希望大家都能自信的交流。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节目，感谢大明的精彩分享哦。也谢谢小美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朋友们，下次再聊，拜拜。